一个连父母都不肯包容的，肯定是一位斤斤计较、自牙必报、不大气的小，怎么会有成就呢？我们都是父母生而养大的，但是每位父母都不是玩，都有这样或那样的问题。而这些问题就成了很多不愿意孝顺父母的理由。例如有的父母脾气暴躁，有的父母厚此薄彼，有的父母愚笨贫穷，有的父母观念落后，有的父母身体不健全，特别是父母年老了，头脑不好用了，脏了，臭了，屎尿都拉床上了，脾气更坏了等等。父母是我们修行的最初对象，我们每个要从父母这里开始，学会包容与爱。无论父母如何，我们都要去爱他、孝敬他、尊重他。一个连父母都不肯包容的，肯定是一位斤斤计较、自牙必报、不大气的小。没有大气，何以成大事？所以以前皇帝选拔官员会把有孝心放在第一位。那么，选择伴侣的，一定要把是否有孝心放在第一位，男孩对父母是否有责任感，女孩对父母是否温顺，对父母是索取还是报恩。否则，连父母都不包容的，将来不可能会包容你的缺点，你父母的缺点，在社会上，他的缘也不会好到哪里去。为父母的，无论自己的孩子什么样，都会去爱他、养他，希望孩子将来有出息，一生平安顺利、快乐幸福。然而，如果做父母的连包容自己父母的心都没有，自己的孩子从小耳濡目染，又哪来一颗宽广的心？没有宽广的心胸，生处处皆障碍，又哪来的出息？哪来的快乐幸福？将来孩子大了，父母年迈需要孩子的时候，孩子肯定会跟父母斤斤计较。做要尽孝道，这就是改变命运的第一步。因为我们做，父母都容不得，何以容天下？为父母的，如果想要孩子拥有幸福，顺利的生，自己就要好好孝敬年迈的父母，胸怀大志的，首先要从容得下自己的父母开始做起。要容得下父母的固执，耐心细致地照顾好父母，这是修行的第一步。一切财富、名誉、地位，都是外在表象，德行才是根本，厚德载物这句话丝毫不假。为什么学习中国传统文化之后能够轻松获得财富？因为厚德才能载物，千金财富必定是千金物。